在桃园市区也状况不断呢，位在中正路上的商店因架应声倒塌，压毁了停在路边的小客车。还有您看到，这是在顶楼3吨重的水塔，也耐不住强风的吹袭，从顶楼被吹飞到马路上。民宅顶楼的水塔被强风吹得左右摇摆，没想到下一秒，3吨重的水塔竟然被吹落地面，轰然巨响，吓坏附近居民。警方获报，赶紧赶来将水塔清除，就怕在路上乱滚，阻碍交通。另一头在桃园市区中正街商店因架耐不住6级强阵风，应声倒塌，击中停在路边的小客车，挡风玻璃破碎，车顶也损坏，工作人员只能冒雨将因架拆解。看板没有通风，没有通风，都是密实的，比较出风，风一来就受不了就倒了。那个木板也老旧了。不止市区传出灾情，复兴乡3明里因为大雨下不停，土石坍方，民宅瞬间崩塌。下去啦！哇！越晚风雨越强，山区严防土石流，居民紧急先撤离。桃园市长郑文灿特地前往大溪原民会馆视察撤离情况。里长跟区公所代表这边都会准备物资了因为在这里还是比较安全啊。复兴区24小时累积雨量已经达到400毫米以上，28条土石流浅势溪流提升为红色警戒，撤离将近400多人，更呼吁民众台风还没远离之前，千万不要掉以轻心。民视新闻赖国斌桃园报道。